开头。被我影响了吗？然后都被录进去。拔了 ！logo 下。哇！不错，花子。右底哦。好。我也是不懂啊，我昨天影片我也看不懂。他觉得自己刚刚这是第一步。这题没有后面的。看人，后面先走。太多了，捞掉。都猛了，好吧。会5打5啊。他们走1比1。如果你有一个先跑位，可以。他们打5。1走2、3打这一路侧身顶，对啊，一路往上。给我，要没看什么？不玩下去。对着他，可以，这是一个好球。哎呦，这是一个好球。看到吗？他自己。然后就倒不到我这边。中间要上中啊，打什么？上去，上。两下。给你叫！哎，好球哎！好球哎！来，叫。12号就不一样，12号是谁？太紧了。这太腐烂了吧！还真下去啊！太多了。
一根花生，开半蹲，花生收掉就好了，花生。左边他就传左边，第一步切，是吧？侧身顶，左弯，跟我想的一样。其实语书刚那一球防守是吧？因为他整个右边两只啊！哎呀，太吧。给，太晚了。这种不要下去，这种上来。左卡。卡了是没卡。哦，这个很忙，这个很忙。我们刚刚说练习就是走路，然后我们就说什么？看他的脚，看我好久没有走路了。一点都没有，今天2场都没有。走哪里？就在这里啊，你在上去前面出。看人，讲自己的人，两只，下面是谁？大家都不能这种动作，这样好腐烂哦。哎，快放枪！再放一次。不好意思，跟我猜的一样。丢了！傻的，刚丢就有了，对不对？丢2只了。就可以拉住。没有，他刚那个我那个摇捏是晃的。刚做早一点。再捞出来，外面别比较。想来看从别人大爆。自己的时代，在找吗？有点啊，有慢的。2分钟。又来侧身，这个学起来了，不错哦。换成2位，体不够重。下去一样姿势，一模一样的姿势。那他不都知道？真师兄。快！不会，他不会干，他会点。左边，打了。左边可以给啊，他打尸体。OK。再打。哎，换人。他想要打什么？小瑞。那就转。1分钟。边是谁？哦，宇树看球。1分钟。宇看球了。抓他来。你刚刚先不行吗？这是什么让球？还是正楼？我有进啊。你有进吗？啊，3个人手里不是该传的。30秒。不好意思，这个失误。好，哇，大失误。来了。15秒。不要上中，不要上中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